今天教大家做姜辣鸭爪，我相信就算不吃姜的人也抗拒不了它。干什么？我一会儿给你弄吃的啊。哇，好大个味啊！跟辣椒一起煸就会好吃哈。应该蛮好吃。小姜长也长不到好大，感觉像怪兽。来吃饭饭，好吃饭哦。好辣呀！我觉得姜还会更快一点吧。想1秒脱骨是吧？